然后呢，一进来马上就有一个支线任务了。不过我先以主线为主好了，反正到后面会开更多支线嘛，对不对？伊贺国隐秘村里，我们现在在走捷径就对了，赶紧前往德川家康大人那边。这边门锁起来了，那一条路锁起来的门，想必一定是绕一圈回来的路。想必这边一定会有非常多忍者啊，然后是那种敌人的忍者，有没有？我就知道，乌云乌云 ，What do you say？ 好，等一下，搞不好从天花板跳下也不意外，不太妙。这边为什么死那么多人啊？我终于知道为什么这边死这么多人了、啊。干什么东西？哇哇 ！Oh no！ 哦哦哦哦，好硬！哦，哎呦！哈哈哈哈！啊！等一下啦，看射三小哦、喔！妈的，很强是不是？妈的埋伏哦、喔，果然是 CK 哦、喔。啊，你知狼是不是？看这边好狠哦，这些人。好，我去班长那边看一下好了。哦，我看到了。哦，居然是这样子哎！我以为是像那个知狼一样贴在墙上旋转。啊，不过这款游戏比《只狼》还要早出啊 ！Hello， 撞死你！别再做无谓的挣扎了。卑鄙的外乡人打法，谢谢。好，西国不穿吗？西国。我刚冒失从那边上来嘛，对不对？哎呀，靠！那边有一只鬼。来试试我们的新技能。啊啊！哦哦，啊不就好像在为我格挡？呜 ！Hello，Hello， 大佬你好吗？衷心感谢。哇！哦，不太妙哦！呀，这是你逼我的。你也是啊。要让信长公的命令下被灭伊贺忍者复活吗？邪魔歪道。我们是要让伊贺忍者复活，是不是？这是哪里啊？我怎么觉得我好像来到了不得了的地方？那是织田这军队，可怕的人，可怕的人数。哎、欸，哇，隐身术哎、欸！呜呜 ！Oh my god！哈哈哈！又来了那个声音。哎、欸，你们到底有没有听到那个声音呢、啊？啊，还是这个是那个《一拳超人》里面那个 King， 那个 King 引擎的声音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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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应该不是吧？看这声音，它到底是哪里来的啊？哎呦！以为没了，你知道吗？我好意外呀、啊！吓到了！靠，以为
总算把这边清光了。这游戏妹子好少 哦，只有王是妹子啊。有没有发觉这游戏有一半的王都是女性角色？你们想？帮老头按赞，谢谢，感谢你的按赞，感谢感谢。冷令甲令，你信不信？等一下前面这个会有东西冲出来攻击你。哦，没有，当我没说。哇！Oh my god！ 怎么了？啊，是不是外面颠倒了？欸，还真的呢！哇，好酷哦！啊，哥，这样子我要怎么下去啊？忍者在下面欸。我好像也只能选择跳下去，我没得选啊。可是从那边高处摔会受伤。从这里，这边有一只王要打。这边死好多人哦，都是被妖鬼给斩杀。莫非这只王特别的强？上一下。其实我觉得还好欸。我终于知道这些为什么死在天花板上面，干。我还可以这样上来呢。嗯哼，喂，呀妈！吸都吸，嗯哼 ，OK，safe， 只要捡尸体，看到了，来呀、啊！哦，对不起，我错。痛！嗯哼 ，What？ 新招式哦。好，我要死了，谢谢大家。啊，干！这只青蛙好像是肥宅老头的青蛙版，最好是啦。不用冷标打。
但有一点啊。格挡可以挡住这个啊。新招式没看过，哇哦！哦，连续丢三发，妈小废物！啊，没差啦，青蛙哥，终于啊！不要笑，想摊三角形，你看他的屁股多性感。这就是自来也的青蛙。乌苏，今晚加菜三杯鸡哦，三杯蛙。心急只会坏了大事，终于。幻化现身只为了说教吗？就这样子，我可是死了好几百回，看到这个画面，趁热，这个你吃得下去啊？那我还是给你好了，好不好？我这个没办法、欸。一关玩两个小时，强不强？果然灌入老头体内的起效了。哎呦，真的，终于起效了，踢球了，踢球了！已解锁东篇、东海篇任务，追求更强的火力。73级，武道傲船，冷道傲船，继续解一下主线好了。远江国，我都忘记我换了这一套红色的，好帅哦！好像织田信，好像真田信村。哎，陈秀良安，等一下，我忘记锁定是哪一个了。哦，好，想起来了，我还以为我在玩进击的巨人，锁定还想要按 L， 还想要按 R1 这样子。为什么这边那么多死人啊？先放一个在地上。嗯哼，还好啊。啊，为什么这边死那么多人？哦，原来是石头啊！哈哈哈，说得通了，原来是因为被石头砸死啊！我想说，这里怎么那么多死人啊？原来是上面那个大指导把东西推卸，把石头推下来啊！好险，好险！这些先人的教训有教我如何应对。嗯，非常好。
哎，温泉，水哦。是按了才没通知，看来要先取消铃铛了。真的假的？这是假的啊？我不知道哎、欸。其实说实在的 ，YT 的设定一直以来都很吊诡啊。啊！干你老是错字耶！妈，这什么烂游戏啊！我操你了 ！Oh my gosh！ 哦哦，乒乓菜，大侠。啊！这一扇大门，哇哇，这边死好多人，居然是你！啊，你来！哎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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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！哇！我靠，那个柱子！干什么？嗯哼！啊！哦呦呦！哎呦！哎呦！哦呦！呼呼呼呼！变身！看！哦哦！没事儿。嘿，没事儿，一切都哎。掌控之中，哦，吓尿了我！我天哪！那干、啊、直接敲网哦！啊，完蛋了！刚刚那个寺庙我没有回去，这怎么？毛怪吗？头发好长哦！信康、秀康。哎呀！原来它的彼岸花是这样制造出来的。对老的头发有兴趣？我的头发，我的头发。哎呀！原来是陷阱妹。你是不是陷阱妹？怎么突然觉得在打那个？哎呦，破戒真的感觉！哎呦呀，女鬼鬼女，你好破戒真，炸，没有用啊！但是冲过去破绽百出啊！嘿嘿，卡什么东西？我先适应一下他的招式好了，抓一下而已。嗯哼，感觉貌似好像可以破他的脚，干嘛？哇！他的脚是不是可以破啊？哦，嗯，呀麦，呀麦，干干干干干！我不想变身，我不想变身，打头 ！Oh my，Oh my lord， 敲头。我觉得比那个癞蛤蟆好打多啦，我必须说。变身打，哦，结束。女鬼之爪，可怜的家伙！我们刚刚打了什么？新道具？我们刚刚打到修罗战斧嘛？
防具无力化胸，这什么意思啊？哎，按错了。伊贺忍者。闪避动作消耗绝境。嗯哼，哪一个比较好啊？这个、啊，哎、欸，我还没装备啊，哥哥啊，你们突然就这样跳了、啊，靠，他直接消失、欸，哎，操！特制大铠，好吧，随便啦。这个吗？是，已经有长枪了。脚可以破坏哦，可惜我没有靠到，有点可惜。嗯。花木兰，花木兰要出真人了，你知道吗？武士都死光了，为了忠义，为了部落，为了老头。不是不想变身，没事。你刚刚都没有听到我说什么。哎、欸，这是他的是兔子哎、欸，他把兔子送给我了。为了保命斩杀儿子，无血无泪的男人，他杀了我的兄长。大名に嫁がされそうになったけど、就逃走了。あいつの駒に使われるのはまっぴらごめん。家を捨て、私は忍びになった。忍者。这是一个父亲逼婚、不想被逼婚变成忍者的故事。有没有？有没有简单明了？私は先に江戸に向かうわ。可恶，穿安全裤。あのタヌキには会いたくないの。哦，他本来就要穿安全裤，想太多了。等一下换长枪，我现在继续用我的太刀吧。长枪之后再说啊。玉兔寄生在我身上了。玉兔有什么能力啊？老头，你资质很嗨哦，吵死了好不好？整天那边不知道在嗨三小的。有没有听过泰国的法术叫做降头术？有啊，有听过啊。